中共在500年内必垮。明居正这种预言方式快死掉的时候预测，请问有什么意义？看明居正跟八九的成差不多。伟汉哥会这么重用明居正，主要还是流量，他们只剩民进党可以依靠。找明居正，你总要有你的功能性。如果是听他画虎烂的话，不用到这么正经的节目做，随便找个直播间打开一个镜头不就结束了吗？你吹梦的话，那就直接在标题上就改下班和你梦。怎么会有台大教授的水准是这个样子？匪夷所思。台湾都快被卖光了，他们还可以继续的睁着眼睛说瞎话。明居正呢，美国除了在 IC 设计有优势之外，其他台湾是无可取代的。我了不起，全世界都学这个，全部都是白痴。下意识都觉得说，哇，我们台湾的技术很厉害，美国人要拿你东西，基本跟你搞真的。反正明居正的台积电论点，把我们台积电拿过去，他永远学不会。全世界不能没有晶片，所以美国是不可能放弃我们的。也许我们这一代台湾人要亲眼见证台积电彻底被美国带走的事实。Ladies and gentlemen, welcome the host. 大部分统派但是对中国共产党有疑虑的这些人，都会把明居正奉为圭臬，因为他立场就这样。伦培现在为什么高度吹捧民进党？他是有背后逻辑的。轮子当年在美国大行其道，本来一个不入流的新唐人、大纪元这种东西，靠压榨记者弄出来。但后来发现上了大学翻他历史，发现常常在预测中共垮台啊。对我来说，一个预言是有格式的，某年某月某日标准的预言格式。那你再不记一点，至少一个区间，但你不可以太广嘛。明居正这种预言方式，隔了几年之后又说啊，中共多久之后要垮了？这种预言方式就是我说，历史哥，我觉得你明天就要死掉了。到了明天，历史哥还是活蹦乱跳的，继续跟历史哥说，历史哥，你明天就要死了。每天都这样讲，100年后，历史哥终于死了，终于可以很自豪的说，我预言对了，历史哥死了。他的方法就是这样子嘛，每天就预测中共要垮啦。那你一直预测下去，快死掉的时候，他就预测说，我预测中共在500年内必垮。请问有什么意义？先进制程如果都跑到美国，那这样我们还有什么筹码叫美国来保护我们？明居正就回应了，然后这晶片问题，台湾就是领先全世界啊。讲了美国除了在 IC 设计上有优势之外，其他台湾是无可取代的。美国现在慢慢要台积电去美国投资，请问在4年内，美国人能够完全把我们这个技术给学过去吗？他打了个问号。我们好像下意识都觉得说，哇，我们台湾的技术很厉害，多了不起，全世界都学不会，全世界都是白痴。你觉得以川普的个性，或是以美国人的个性，把你的技术通通学过来吗？不要因为 Intel 烂你就觉得美国人都很烂都很笨，好不好？现在的高阶制程在美国的良率，其实美国人也有办法做到良率90以上。今天美国人要拿你东西，他基本上跟你搞真的。反正明居正的台积电论点大概就是这样，然后把我们台积电拿过去呢，他就永远学不会。全世界不能没有晶片，所以美国是不可能放弃我们的。中国做的东西呢，都是可以被取代的。中国呢都做衣服啊，做鞋子啊，什么这种东西，所以大家可以不跟中国买，他们可以买别国货，只是会贵一点。但是呢，台湾的晶片你不得不买，中国卖的东西太容易被取代了。那为什么到现在都没有被取代？喊了那么久的印度制造、越南制造，请问发生了没？他说中国的生产力是很容易被取代的，因为中国做的东西都不高级，很低阶的东西。看我们现在的3C 产品，就是明居正的论述说，中国的东西可以不用跟中国买，他们可以跟别人买，只是会贵一点。台海战争爆发了，最先进的技术已经去美国了，那大家是不是也可以不用跟台湾买，去跟美国买，只是会贵一点？不一样的道理吗？只跟我保证4年，我们现在2025年，我们加40，2029年，所以2029年之后，美国就可以不管我们了吗？以明居正的论述的话，不就这样子吗？就是如果4年，他只保你4年没事，所以2029年之后，美国就可以不管我们了吗？看明居正跟89的成差不多，你只承诺4年，美国那时候预测有能力能够犯台的年份，听过最近的说法是2027年，中共有能力够武力犯台，美国估都跟我们现在2025加4，2029也才差2年。赖清德要选第2任那这样不是跟美国人估的差不多吗？好，那如果依我们民进党的时程，民进党总是会预期我2028年是要连任的吧？说我们民进党已经觉得说2008年之后洪水滔天不关我的事了。伟汉哥会这么重用明居正，主要还是流量立场，现在比较符合他现在的一个方向，所以他们只剩民进党可以依靠。第一张图他说我不会再帮助乌克兰了，当时我就说这个是 bluffing， 他说川普这样叫做 bluffing， 乌克兰就会努力打仗啦，就会反攻啦。川普释放这个讯号就是要让乌克兰们有这个背水一战的精神，有没有？就听到什么美国要停止军人了啊，我们要奋起啊，我们要反杀，就可以取得更多的筹码。他是说大家不去处罚这个违反
国际秩序那你鼓励侵略就是在第。二次世界大战跟第一次世界爆发的原因，这也很好笑，因为他完全把历史搞错。第二次世界大战还可以用这套理论解释，他说啊，因为那个时候大家姑息希特勒，对希特勒就不断的扩张，又打捷克又打波兰，第二次世界大战就爆发了。一战不是吧？一战完全是滚雪球式的，跟姑不姑息没关系，是恐不平衡导致一战爆发嘛。然后他开始跟黄友汉在讲兵法，他后面这个兵法论我听了，我也是差点喷饭。我爆发原因呢？普丁就是今天的希特勒。第二，我用激将法激欧洲出来，然后让普丁知难而退，对不对？他说我不会再帮助乌克兰了，我就说这就是 bluffing。激将法让乌克兰背水一战，他们会上战力提升的 buff。第二个就是让欧洲也急着更加的积极。川普要帮助乌克兰的方式围魏救赵，围魏救赵就是我先去打卫国首都，所以你是指说美国要先去打莫斯科吗？让俄罗斯回首吗？对吧？他的意思不就这样子吗？他主张美国要去打莫斯科，你是要搞起第三次世界大战是不是？我们的第一岛链不是应该长这样子吗？可是实际上呢，第二岛链，澳洲跟纽西兰中间，他们已经在那边军演。事实上已经告诉你，所谓的第一岛链是我们台湾人自己的意淫的东西嘛，早就老共已经突破你了嘛。民生就一直拿他自己想象的东西来讲，拿不出客观事实或是具体数据。如果你还觉得第一岛链有用的话，那请问第二张图是怎么回事？你今天找民居证，你总要有你的功能性嘛。那你的功能性如果是听他画虎烂的话，那我是觉得不用到这么正经的节目做，随便找个直播间打开一个镜头不就结束了吗？何须如此大制作呢？比吹梦的话，那就直接在标题上就改名，就是下班和你梦。他说这样好不好？我找人来围殴你。他意思就是说，如果老共对台湾动武的话呢，老共周遭的国家就会开始围殴老共。他们就讲说啊，老共不敢打台湾，他只要一打台湾，俄罗斯会打他，蒙古会打他，西亚国家会打他，东南亚国家也通通会打他，然后老共就会土崩瓦解。他最后的论述是说，一个国家如果要扩军，那最后一定发生两件事情，他自己会瓦解，像苏联一样，就是中国崩溃论嘛。怎么会有台大教授水准是这个样子？匪夷所思。对台湾的部分呢，开始战机战舰规律性的巡航台湾海峡，两艘美利坚号跟地梨玻璃号停在日本跟琉球中间。他的讲法是说，就是美国还是没有放弃说他要武力协防台湾。提到了裴洛西来台的时候，不是中共军演嘛？美国不是派了雷根号，看起来好像要保护我们，就来了之后，然后就绕走了嘛。他也没有进到这个第一岛链里面，他就在外面看嘛。民进党就开始解释这件事情。这时候黄伟汉就开始提出了质疑，美国就废物啊！就我们看我们被包的时候，美国都不进来帮我们啊，把这个问题抛给民居正。这时候民居正就讲出了全场我听到最傻眼的一句话。民居正先是翻了一个白眼，他说：“哎，我不是很想教兵法，你知道吗？我们国军读兵法，他们只读了《孙子兵法》，但是呢，我们中国的兵法除了《孙子兵法》之外，还有五经、七书，还有六韬，甚至还有《三国演义》跟《东周列国志》啊。”所以我不太想谈这东西，因为教兵法是不太好的事情，所以我从来不公开谈兵法。念国际关系的人不能不懂兵法，不读兵法没关系，东周列国也差不多了。八炯都可以说他是中华民国派的，所以其实我觉得也不奇怪。只要能够怼爆蓝白，能够怼爆老共，我管他怎么赢，反正我赢的。不然你当我们的国安会秘书长教我们嘛？你那么懂兵法，老共看到你都要退避三舍。每一天经过台湾海峡，占全世界或者48%。如果中共收了台湾，你觉得大家能不能忍受这件事？这个每天经过台湾海峡的货轮占世界的48%，请问这48%里面大多数要贸易的国家，请问是哪一个国家？中国。是不是中国？是不是中国？你知道全世界10大对啊，如果中国自己不在意，那请问大家会在意吗？全世界最大货柜港一字排下来都在中国东岸为主。你的论述是说啊，因为占了世界货柜48%啊，大家不能忍受这件事情啊。根据维基百科，2023年全球10大货柜港：上海、新加坡、宁波、舟山港、深圳、青岛、广州、釜山、天津。是在帮民进党洗白了。问题上说啊，如果民进党真的像你们说的，就是做很烂的话，那为什么不给你国民党当总统呢？为什么民进党会胜选呢？那我再反问一个问题嘛，民进党做这么好，他只有40%，要不是因为他靠着蓝白分裂，柯文哲扯侯友宜后腿，国民党过去跟共产党合作的时候，最后都会吃大亏。你这样讲没有错，国民党最后跟共产党合作的时候都是吃亏，没有错。那所以你不能跟共产党合作。那请问这世界上，其实他这个节目一开始都有讲，他说国际关系很现实的，大家都只顾着自己的利益，那就呼应你上一句嘛，你跟美国合作难道没有吃亏过吗？共产党真的是死伤惨重，很多人都证
阵亡了，休养了很久一段时间才出来。他就讲说，我们应该也要两边横跳。如果美国你这样子欺负我们的话，那我就到中共那里去了。这不就打脸你原本的论述吗？他的新一集打脸他上一集的论述。如果你美国不对我好一点，那我就跳到中共去咯。那这不就马英九在做的事吗？那他上一集批判马英九在干嘛？他说，不能相信中共，就是要all in美国，中共是完全不可信的。因为他被川普打脸打得有点痛。中国的中华民族的民族主义，他说如果这个论述能够成立的话，他说我应该通通去支持纳粹啊，日本应该通通支持军阀啊。就那个日本的这个，他说后来德国人跟日本人他们都醒了，所以呢，如果你盲目的就是相信这个中共诠释的所谓中国民族主义是不对的，这个不是又犯了一个很大的历史错误吗？日本人那个时候不是醒了，是因为他们被丢原子弹了，好不好？那德国人也不是醒了，是因为他们战败了，好不好？希特勒自杀了，不是他们自觉，好不好？是他们被打趴了。不是日本刚才口号叫一亿玉碎，政治行什么行啊？疯了！他们是被丢了原子弹，不得已，所以才放弃他们所谓的这个大日本的大东亚共荣圈的这种民族主义，好不好？讲难听点，就是用拳头说话。今天我们拳头就小嘛，虽然这很悲催，但这是事实。反正他的暴论百款啊。